关键的地方就是什么？我只要把留下数字这边，把它再复制过来，然后改两个字，好，留下啊 ，sub 名称不能一样哦，把它改成留下英文 ，OK， 好，这边改一下，好，然后呢，接下来就是这个部分改一下，所以你可以用什么？用 ASCII code 内码表。哎，它要什么？它要大于 64， 它要小于 91， 所以64 91 64 91， 好，英文的，但是这是大写 ，OK， 好，所以呢，我需要在这边做一点事情，啊，不过特别重要，如果这个可能会让程式变得比较冗长嘛，哦，但是也是一个过程。就是在这个外面再包一个 use case， 这有点像什么？有点像哦。如果你不是很熟悉，我建议有个方法，就是在这边有一个检视里面有一个叫做即时运算视窗，快速键叫 Ctrl G， 这个就是可以让你练习的哈。我建议你可以记这个 Ctrl G， 然后呢，你可以练习，就是说哈，我想要知道 use case， 比如说我要把那个什么了，像这边有没有小写的哦 ？CH，C 把它变大写的话，你可以这样一个问号，问号就 print 的意思 ，print 的缩写，你可以用这个符号 print， 帮我把什么东西 print 出来呢 ？VBA 啊、哦，打一个 VBA 点，它里面就会有个 U 开头的 U case 就出来了。这个 U case 的函数啊，刮胡，请你它会要你放一个字串。所以你给他一个 C 字串，这个 C 小写的 ，OK， 你把 Enter 过哈，这个是 Print 哦 ，Print 这个的结果帮我印在下面 ，Enter 一下，哎，你会发现，他帮你把这个 C 变成大写输出了 ，OK， 所以以后如果你要练习啊，比如说有一些那个有一些东西你不知道怎么结果是，那一个问号，假设颠倒 VBA。里面有一个叫 L case，L case 啊，顾名思义嘛，哈，它就是什么，把它转成小写。啊，当然我如果这边改一个大写的 C， 让它 print 出来 ，Enter 会怎么样呢？哎，小写 C 就出来。也就是说，有些时候啊，假如你不太熟悉某一些函数的话，你可以在即时运算上面先练习看看，哦，不然有时候我这些东西不太习惯这些东西啊。那再来，你就是可以把这个东西加在哪里？加在这个的前面哦。记得一样哦，可能要注意一下，就是在 mid 的刮弧外面再包一个，只要不要包错就好啊。一般是啊，你打一个 V， 哎，一般喜欢先空一格哦，打一个 VBA 点，因为为什么要空格？因为如果没有空格，它那个提示就出不来，因为 M 在那边挡住了。打一个 UCase 出来，啊，你可以用选的。啊 ，U case 前刮弧一下，然后后刮弧记得哦，在这个后刮弧三个其实加一个就啊，不过正确应该是中间这个刮弧啦，不过其实你哪一个刮弧都 OK 啦哈、哦、，OK， 然后空白它会自动消失，所以不用理它，有没有？哎，就掉了，然后再来在这边也是一样，所以其实有一个方法哈、哦，我习惯了把这个放到这边来，复制过来，然后呢后面再加一个后刮弧。好，这样的话就大功告成了，也就是第一步哈，我们先把那个逻辑改成大于 64， 而且要小于 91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因为这个是大写的判断，那因为有大写有小写，如果我比较快的方法应该是全部转换成大写之后再判断一次就好了。OK， 啊，最后输出的话，输出到哪里呢？输出到一栏哦，这边哦，所以把这边改一下。把 D 再改成 E， 好，又写完了，哦，所以其实你看，只有第一个是写最久，其他都是用改的，但你要知道改哪里啊，所以有的时候哦，程式还有时候很多时候其实都是修改的时间反而比较多 ，OK， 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把它执行看看，留下英文它 O 不 OK 呢？看一下，应该没问题。啊，最后的话呢，哈，当然留下中文。你想说中文，老师那 ASCII code 里面没有看到任何中文啊，对，所以啊，不在这个里面的其他的话，那我们就把它当127跟0，也就是小于0。
大于127，之前当然有同学说，老师那可能是有日文有韩文啊，那可就不是我们这个问题可以解决的。OK 哈，所以我们只是说解决多国语系的问题。假如说里面有一些可能不是数字，不是英文，不是符号，那应该就是我们的中文了嘛。OK 哈，那你就可以用这个逻辑。所以其实留下中文也很简单，有没有？就是说呢？ 可以把这些复制一下，然后只要把它什么小于0，偶尔哦不是 and 偶尔啦，或大于127，那就把那些也不用转型的留下来，那留下中文。